咱台湾伫咧国际正出名的水用五金，亲像是水道头、马路虎、碰普这款产品，就去互美国的关税政策是影响真济。已经有咱台湾的业者去互美国的客户通知讲，叫咱就爱暂停出货。而且某一个工程是当咧评估这年假过敢要开工，这阵产业界是拢咧等政府的因应办法。评书一摆又一摆，来来回回讲个无，加上精密的设计，来自台湾的水五金产业，因讲是国际真有名的，每年产值达到600亿左右，有6成拢销往美国，正受到美国总统川普关税战首先受影响。客户当然他现在也是很紧张啊，就变成说要求说先那个停止出货啊，自己那个来付这个关税不可能嘛。像是中华大厂龙泰公司高社杯以上的产品拢是去外销，北美市场更加占到8成，已经有客户通知讲爱暂停出货，所以这笔32%的高关税是啥物人爱付，这拢是真大的问题。中华关的水五金产业发展协会更加统计这个灾情，因为拄到市面廉价，不少业者已经在讨论讲，8月是不是要照常来开工。在船上的到美国，已经超过4月9号这个要加税的这个时间了嘛？那这个是不是已经就加了？其实现在都还不明，所以那就不用出货，因为你出了就已经是亏了嘛。一般企业赚钱就赚最多10%哦，那么他要加32%，就是要损失20%。那哪一个企业能够受得了产品损失20%的企业？业界拢无希望看到停单情形，不过美方另外也公布关税上新的免除规定，第9903.01.34条，销往美国商品，美国价值占20%以上就使免除附加关税，其中来自美国的原料、零件、组件、技术也是设计所占的比重拢包含在内。任何资通讯产品里面最关键的软体跟晶片，几乎都来自于美国。那软体加晶片啊，占资通讯产品的成本比重，几乎都每一个都超过20%。分析师认为，对台湾电子厂商可能减少冲击，也伫免税详细部分的认定，有关等待台美政府来讲清楚。不过，像传统产业伫台湾设计生产，美国技术内容显然无关，恐惊是需要注意的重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